墨西哥曝光外星人干尸事件持续引发外界争议。英国《每日电讯报》最新消息称，墨西哥首都墨西哥城一家实验室19日对日前公开展示的两具外星人干尸进行 X 光和 CT 扫描，结果表明这两具干尸并未经过组装或操纵。对干尸进行医学检测的墨西哥法医专家、海军健康科学研究所所长贝尼特斯表示，他们属于一个单一的骨架，没有与其他碎片连接。贝尼特斯的说法否认了之前反对者的一种猜测，即该外星人干尸是由用其他动物或人的骨头拼装而成的。实验小组进行检测的视频显示，其中一具干尸有一颗细长的头颅，两只呈倾斜状的眼睛和一个小而上翘的鼻子。报道说，虽然这与虚构的外星人形象描述相似，但科学家们还没有表明他们确实来自另一个星球。9月12日，墨西哥举行了该国有史以来第一场以不明飞行物 UFO 和外星生物为主题的国会听证会。墨西哥记者毛桑与几名研究人员展示了两具外形诡异的外星人尸体。此前，墨西哥国立自治大学对两具遗骸进行过碳年代测定检验，判断其距今已有1000年左右的历史。不过，多国科学界对此持谨慎态度，媒体也爆出毛桑多年前就曾经有过造假的前科。